画面中的紫狐 COVID-19 病毒球是宜兰高中师生配合宜兰市创新育成中心放水灯活动所制作的，制作相当耗时，一颗差不多要3小时左右，将放在传统水灯内来释放，祈求病毒能化为灰烬，随风散去。好，那也是一种祈福除病气的一个概念，那我觉得非常符合我们这一次宜兰水灯节送瘟神的一个概念。对，那这颗纸球呢，我们大概要花3个小时去折它，然后因为它是正12面体，我们特别请到数学老师教我们折这个纸球。对，那当时我们就是一个小团体啊，请老师啊还有学生一起来折纸，那希望今年在8月7号的时候，我们可以一起把这个 COVID-19 的这个瘟神给送走。延伸到今年，其实我们做了这个病毒球的概念，其实我们都希望大家在这么闷的时候呢，能够赶快把这个病毒给送走。那就像我们普渡，像把这些让这些好兄弟能够普渡超度的时候呢，其实把病毒也送到送走之后呢，让我们的生活回到正常的这个状态。这样，市长江中渊表示，宜兰放水灯活动已经有200多年的历史，是宜兰县重要的无形文化资产，同时兼具文化、艺术、宗教、观光等社会功能，今年因为疫情影响取消办理，因此育成中心特别制作一个传统水灯，并设计以纸糊的 COVID-19 病毒球，在8月7日晚上11点和传统水灯一起随波逐流，祈求疫情早日退散，宜兰乡亲也能平安顺心。我们都希望说病毒可以这个紧速远离哈，所以这个病毒我们放在水灯里面之后哈，如果可以随波逐流离我们而去应该是大家现在共同的心愿哈。这个是替我们城市哈来祈福消灾啦，也能延续200多年来的一个传统哈。当然这个不是官方所举办的这个活动规模也很小了哈，但是这个创意无限了我们的心思也值得这个肯定哈。所以在这种气氛之下，我们看到年轻人他们对于未来的这一种这个愿景也都能够符合在现在的这个时事里面这个代表我们对城市的一番心意。平安顺心，病毒远离，照。宜兰新闻记者赖福兴采访报道。